小朋友们好，嗯，老师今天呢要教你们学习唱歌，那一会儿唱的最好的小朋友，老师会有奖励的，所以你们认真学好不好？好。那我们唱什么呢？啊，唱小星星吧。那老师先给苏老师唱一遍，让他好好准备一下，然后你们再一句一句的跟着我学，好不好？好。那苏老师，我唱了。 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挂在天上放光明，好像千万小眼睛。可以吗，苏老师？好，嗯，那我们准备啊，预备起。一闪一闪亮晶晶,晶，我等等等一下，苏老师。 你这个弹的不对吧？你刚刚就是这么唱的。我刚刚就这么唱的吗？嗯，那可能是我调起高了，也没事儿，你就按这个弹也可以的啊。那我们再来一遍啊，预备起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满天都是。 小星星挂在天上放光明，挂在天上放光明。呃，苏老师，怎怎么了这是？ 行，我们再来一遍啊！继续，继续。宋老师，预备起！一闪一闪,闪,闪亮晶晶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下课啦，小朋友们。苏老师，苏老师，谢谢你愿意帮忙。 我来不是为了帮你，我只是不放心孩子们被你带，毕竟你也只是硬着头皮做这份实习工作。我我不是硬着头皮，啊，我承认我是为了学分来实习的，但也这和我没关系，你不需要跟我解释。孩子们不是你完成学分的工具，你可能不知道。 他们中很多人都是被遗弃的孤儿，一点点关心，他们都会特别珍惜。你这种虚伪功利的亲切，嗯、他们会当真。地球很安静像星星的眼睛我静是这样的。哎，哎呀，不好意思、啊，没事吧你？ 不好意思啊。打碎了一颗心。大家早啊！早。哟，吴岩，这什么呀？这个是我老爸特地从老家托人送过来的汤圆，我分给大家吃。这个汤圆不好放久了，今晚最好大家都给煮了吃吧。 谢谢啊，这回我们可有口福了。这是我爸亲手做的，带着幸福的味道，吃起来啊会更幸福的。谢谢，你帮我分一下，<好>谢谢。嗯，苏老师，这盒给你，那我放这了哈。 之前我那样想是我不对，对不起。没什么好道歉的，你又不是对不起我。大家早啊！早。哟，无言，这什么呀？ 这个是我老爸特地从老家托人送过来的汤圆，我分给大家吃。这个汤圆不好放久了，今晚最好大家都给煮了吃吧。谢谢啊，这回我们可有口福了。这是我爸亲手做的，带着幸福的味道，吃起来啊会更幸福的。你帮我分一下，谢谢。嗯，苏老师，这盒给你。 那我放这儿了哈。不用。之前我那样想是我不对，对不起。没什么好道歉的，你又不是对不起我。 难哄啊！老师，对不起，我迟到了。小玲，老师。 小薇呢？李老师，小薇不见了，我怕她刚刚根本就没有跟上来。吴岩，你赶紧回教室去看一眼，我之前就教过他们的，找不到其他同学和老师就要回教室。行，我去看看。 就在这里啊！你忘了，这节课我们是要去体检的。想起来了对不对？小薇很好，找不到老师和同学就自己回教室，老师教的都有听，做的很棒，真乖。我们不哭了。嗯。 是我，我来接小薇去体检。我知道你不愿意听我解释，但你相信我，我一定会照顾好小薇的。 你至少给自己一个相信别人的机会吧，小薇。那桑老师带你去体检好不好？好。 那我们先去了，走吧，小薇。 这脾气，真是可惜了这张脸。汤圆，哪里来的？同事给的。这可是你第一次收到同事的礼物，没想到就你这种脾气，居然还有同事喜欢你。回家。 好吃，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汤圆。有这么好吃吗？你尝尝不就知道了。这是我爸亲手做的汤圆，带着幸福的感觉，吃起来会觉得更幸福。 好吃吧？用桂花代替了糖，味道挺特别的。你问同事在哪买的？他爸爸亲手做的。果然，都说食物加入了爱、哎，味道就会特别好吃。爸爸做的就是不一样。对不起。没事，无所谓。 天，下雨天肯定是要堵车的，一会儿到学校都不知道要几点了。嗯，你今天只有一节课，要不打电话和学校调一下吧。不要了，孩子们也是一样要冒雨上学。好吧。 下班了，我再来接你。那你小心点。没事，雨刚停了。嗯 苏老师来了，这刚刚雨下的大吧？嗯，行。哎，苏老师，我来帮您放进桶里吧。就再给你三秒钟。 老烦，文绉绉的，脸皮还挺薄的。苏老师啊，不好意思啊，下节你的毛毛课我可能要占用一点时间。学校刚下了通知，说要给学生讲一讲中秋节放假的事儿。我明天想请个假，所以得提前跟他们说一声。您看，应该没什么问题吧？没问题。好，谢谢啊。 吴岩，无今天没什么事儿了。你要有其他的事儿的话，可以先走。啊，好，慢走。 桥边野草花，乌衣巷口夕阳斜。旧时王谢堂前燕，飞入寻常百姓家。野草花，夕阳斜。那个字读、啊“霞。啊？什么？乌衣巷口夕阳斜。不是，这明明就是夕阳斜。 啊、呃，鞋。我知道是鞋，但在这句诗里读霞，二是。哼、啊，是吗？我、嗯、我大二的时候还专门去过乌衣巷这个地方呢。当时要不是听那个导游说起啊，我还不知道呢。那个王献之跟王羲之就是这个乌衣巷里面的王谢之一呢。听说这个王献之好像还挺风流的。 惹出了个什么，百度的典故，是陶业渡。嗯，十二点了，我要先走了，拜拜。周老师，我怕你不好找，我把你的伞给你放在这里了，在这个位置。 走了，拜拜。 说啊，苏念青的衣服全都没有 logo 的，都是一些特别简单的外套啊、衬衫什么的。但是穿在她身上吧，就都特别的好看、干净。而且我注意到，有个女的一直在接他，开的是一辆白色的宝马车，我都看见两回了。那个女的吧，长得倒还是挺好看。你说她到底是干什么的？那我估计。 那个女人是个富婆，苏念青专职被圈养。哼、嗯。你说说你这个受过高等教育的女大学生，就这点没新意的思路啊？那就是反过来。嗯，可是我听李老师说过，她就是一个代课老师、啊，代课老师的课时费很低的呀，那她靠什么生活呢、啊？ 嗯。怎么样？你问我？你怎么了？居然会问我的意见？不好吗？当然好。嗯，虽然和你之前的风格不一样。 但是首非常成熟完整的作品，西洋乐的旋律和中国古典文学结合，还挺风雅。你哪里来的灵感？把这首歌给振业吧。你是说？